大家好，蕊哥。这个今天我分享一下啊，就是从20年、21年、22年是吧？然后那阵儿就怕得这个感冒啊、发烧是吧？咱们都得过了啊。当时呢，说心里话呀，所有人都得过一遍啊，如同那个蚂蚁啃骨头一样。当时吃药都这个不好买是吧？大家还记着吗？发烧啊，从那个第2天开始严重的高烧，第3天一直持续到第5天之后有好转啊。当时吃的叫布洛芬，大家还记着吗？感冒冲剂、布洛芬、白加黑啊，反正这些东西吧，什么费利克、蓝芩，各种东西，各种支招是吧？网络上当时那个人太多了，就讨论这个。那是不熬过去了吗？今年啊，我感觉呢，我儿子反正是大概现在吃了25天药了吧？快1个月了。又得了，他这叫什么呀？支原体肺炎啊。现在这个网络上还有叫什么流感啊，也有之前的这个病毒啊，交叉感染。现在也不知道是具体是哪个，但是我儿子今天呢，就是又重新拍了一个片子啊，因为20多天了，之前拍过一次，20多天了之后呢，如果时间太长了呢，就怕他是肺炎啊。但是他最开始，因为说白了吧，我这人属于就是他要是有这类的毛病的话，我不一般的情况下不先让他上医院。对。因为先给他吃上阿奇，一直吃的这个。然后喝了那个什么那叫什么蓝芩、羚羊清肺。对不对？羚羊清肺，我要说这也没说上来。然后费利克吧，什么都吃着，给他吃着。然后但是一直没断，就是他一直咳嗽，天天咳，然后咳，而且这孩子还不会吐痰，把我给急的，就有时候你跟他气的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家有没有孩子不会吐痰的？就这么大孩子不会吐痰，把我气的都不成。然后吧，就一直给他吃，但是他老咳，他自己还这样，不行，就那意思，我不能听您的，我们同学都输液，我得输液去。我说得了吧。正好有一天下午跟老师说，给他请了一会儿假，利用课间的时间，因为现在孩子学习挺紧张，你落一节课，你再补习那个也不一样，然后就利用一个课间，离他学校最近的医院，他爸爸去挂号，我去上门口接他，赶紧去给他弄，说给他连照着片子，然后孩子给开2天假条，跑步跑不了，老是咳。然后到那儿给照个片子，医生说反正时间挺长，照个片子查个血象，然后就是说我一想也去了，查完了也就放心。但是其实我断定他应该是没太大事儿，因为一直吃药很及时，然后去拍了个片子，就是那意思，没事儿，肺没事儿，有点那个啥支气管炎，然后血象啥的都没事儿，都没事儿，没有炎症啊。然后就是反正目前他们现在是他班级来讲，就那意思，好像7、80都已经得了，就他都得了，最高一天8个请假了。然后这不是我儿子吗？25天了大概啊，天天咳，到今天还依然在咳。像之前呢，就是吃个3到5天的消炎药治咳的，基本上7天就好。这次25天了都不带好的。这个屏幕前呢，有好多网友已经发现了，说拽哥说话声音是不是感冒了，鼻子感觉都肿了，脸也肿了似的。然后我是从前天开始有症状了，昨天开始嗓子肿疼，鼻子就是重感冒啊，我不是鼻炎啊，鼻炎已经好了，没犯鼻炎，重感冒，眼睛酸的不成，就想睡觉。浑身这骨头缝儿、后背跟背了一座山似的。然后我天天也是吃白加黑，吃感冒冲剂羚羊清肺我也是吃呢，我已经吃了，今天是第3天了。反正我感觉我的抵抗力还算可以的吧。我觉着我反正再吃个3、4天，1周应该就能好。紧跟着我媳妇儿昨天还没事呢，今天就开始，看见了吗？鼻子踢溜的。刚才我吃了一片白加黑，浑身疼。然后我们俩也不发烧，就是
有黄痰，从肺里边到嗓子到头都不舒服，有这个那个黄痰，肺火似的，就是老人也是一直在咳，抠的啊，每嗽一口就有痰。媳妇儿也那样啊，我们家唯独就我闺女没事儿啊，因为没准我闺女每天跑一个半小时步。不是，我跟你们分享啊，我闺女每天跑1个半小时的步，而且她每天就是坚持吃维 C 维 E，我一点不瞎说啊，就是坚持每天的吃，基本上可以说1天不落。我不知道跟这有没有关系啊？估计有点关系。反正我们全家，包括他那个小公司那几个人都得了，家的孩子都得了，但是就我闺女没得。目前就我闺女没得呀。然后我这不要说，我媳妇刚才不是说了吗？我那小公司啊，3、4个人，其中有3位都是当母亲的啊。最大岁数那今年是36、37了，她有2孩子啊。他们断断续续的啊，就是我儿子已经咳25天了，他们断断续续的，他那不叫请假啊，就是断断续续的。我有时候，因为他们三位母亲啊，那个岁数最大36岁，有2个孩子，有一个是29岁的，有一个，还有一个27岁也有2孩子，全部得了支原体肺炎啊。岁数最大那俩孩子呢，他俩孩子呢，他刚得完。没过3、5天，他又得，啊，他那老大刚输完液，老二又得输液去，这没办法呀，上班上不了，只能我说那就跟家干了，是吧？持续了1个月了，在家这3位母亲，这个28岁、29岁那姑娘是她有一儿子，最开始说，我们那没事什么的，砰，有一天有一个，假如一周吧，我让他们来1天，来了，他也重感冒了，咳嗽，儿子也开始输液了。然后前天也上医院，也去打那点滴去了，也输液去了。岁数最小这27这个呢，也是2孩子，一个刚4、5周，那小的刚2周多是3周，特小丫头，2个也是轮番着，他输完液，他刚好点3、5天，那小的又开始输液去。哎呦，我这一看，这3位母亲都挺不容易的，是吧？好多人说现在这个实体挺难干的，的确是。又加上这个得这种病啊，就是有的工作你干不了，起不来炕，尤其是小孩儿，现在得这病呢，尤其是孩子和老人，对，主要80%都是主要是孩子，老人也有。屏幕前我不知道有没有老人有这啊，就是孩子占70%、80%，然后老人这占40%左近，就容易得的。主要是孩子，真的是。然后呢，就给大伙儿分享一下啊，就是现在呢，我们目前就是这种状况，也是在坚持的，就是。能在家干就在家干，能不来就不来公司就不来公司啊。孩子是能不请假就是赶紧上学去。哎呦，每天从早上6点到晚上9点回来，哎呦呵，天天的，挺心疼的也。但是目前我们家唯一就我闺女没得，我还挺庆幸。你说就是达，你说我跟我闺女就每天坚持爱运动有关系没准。还有运动的人多了，但是我闺女还坚持每天吃维 C 维 E， 我觉得有关系啊。对，反正大家那个最主要的什么呀？这个视频，对，拍这个视频什么意思呢？给大伙儿分享一下，提一下醒，是吧？能多运动该多运动，能出去的时候能戴口罩，现在啊，必须您还得戴上。其实还是得戴点口罩，还是得戴上。为什么现在呢？支原体肺炎、流感，什么甲流、乙流是吧？还有之前的那个病是吧？这个交叉感染啊，出去的时候，现在我开始每天戴口罩了。不管是逛早市啊，上街买东西啊，接孩子或怎么着，有时候啊，戴口罩，勤洗手，一定得勤洗手，拿香皂好好洗洗。对。我儿子就说他没勤洗手或怎么样的，没准就是忘了，他后边先得把他招上了，就是病毒和细菌这双重的交叉感染啊。所以说给大伙儿就是提下醒是吧？尤其是那个当妈妈有孩子那个，一定得把孩子保护好了，要不然您那班都上不了。有老人的，如果得了一爬炕，更麻烦，是吧？希望大家都健康。对，希望大家都健康啊！屏幕前的有没有得的？你们的孩子有没有得的？就像咱们这岁数30、40有没有得的？咱母亲有没有得的，是吧？对，欢迎分享啊！拜拜。拜拜。